另外呢，受惠于这个库存回补的需求浮现，加上电子产品是推陈出新，上市柜法说会呢陆续释放了景气回春的讯息。法人清点台积电、和大、康舒焕、英业达等15档春宴概念股，像是台股再战新高的多头焦点。气品董事长林文博指出，半导体春宴已经飞来，包括通讯产品以及游戏机销售超乎预期，加上晶圆代工厂或客户追单，预期今年的全球半导体景气将有中高个位数成长。而统一投顾董事长则表示，产业秩序重整之后的 LED、 太阳能以及汽车零组件等族群全年业绩成长同样可以期待。